大家好，这里是多哈市中心最大的一个地铁站，这个地铁站呢也是一个换乘站，它是多哈地铁红线、金线和绿线3条线路的换乘站。这个换乘站呢就在多哈市的市中心的位置所以每天呢非常繁忙。这个地铁站挖得非常深一共呢有地下5层而且据说呢是由我们中国的工程公司来承包建设的。那么在卡塔尔这样的沙漠地区修建如此深的地铁站，工程难度呢是非常大的因为沙漠地区它的土壤结构呢以沙土为主，同时呢由于土壤缺少水分和支撑所以整个地下的地质结构呢是非常松软的。像如此浩大的这么一个工程，而且是地下的，要想最终呢保证它的结构的稳定呢，是需要非常先进的建筑技术以及相关的建筑材料的支持所以正如现在所看到的这个地铁站这样的，整个地下内部空间呢非常的宽敞，而且内部的建筑结构呢也非常的复杂。大家可以看一下整个这个地铁站的换乘设计呢也是非常的方便配置了许多部的手扶电梯同时呢在重要的位置呢也指示清楚了每条地铁线路的换乘口的位置，所以呢基本呢是不会走错的而且这个地铁站的每一层挖的都非常的深，需要乘坐很长时间的电梯呢才能到达站台。接下来看一下卡塔尔地铁呢，它其实是无人驾驶的这个地铁车辆呢在头部呢是没有驾驶室的，而且整个车辆的这个电子显示屏呢也是非常的宽大显示非常的清晰。那么这个地铁车辆呢是由我们中国制造的，在每节地铁的最前面呢有一个头等车厢，大家看一下，这个头等车厢和普通乘客的车厢呢是分开来的，里面的座位呢都是沙发式的座椅非常的宽大和舒适那么这个车厢呢也被叫做金车厢乘坐头等车厢呢必须持有卡塔尔地铁的金卡才能够乘坐。那么最后呢提一下，就是卡塔尔地铁呢它不光是地下的线路到了郊区以后呢就有一部分线路呢是在地面上运行的。像卡塔尔如此富裕的国家呢，在投资地铁建设的时候呢也尽量考虑到的成本的因素所以拥有地铁对于一个国家一个城市来说呢也是国家实力的象征